家好，我是小猫猫，今天我讲妹妹讲故事。四季草芽惊天，它对小鸟说：“我是春天。”荷叶圆圆，它对青蛙说：“我是夏天。”谷穗弯弯，它举了弓说：“我是秋天。”悬大肚里顶，它顽皮地说：“我就是冬天。”小皮妹，喜欢我们节目，给我们点赞关注。